嗨嗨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微笑。已经好久没有推出关于海上纷争的影片了。那微笑我玩到现在也来了快要2个月54天。那最近的活动都是大同小异，没有什么比较特别有趣的玩法。那很多活动都越来越需要氪金了，包括空贝啊，又或者是说生命卡跟发明器之类的。无氪能在增加战力的管道已经变得非常非常的少，因此这部影片将会是最后一部关于海上纷争的影片。那我打算一样把账号给送出去，有想要的玩家仍然可以在底下留言抽账号这三个字，那我将会在明天，也就是10月10号晚上的8点抽出。这部影片我们就简单的看一下微笑目前的所有进度，还有角色以及装备，那我们就马上开始吧。首先我们看到阵容，那比较特别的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就是马可，他在最近一次更新有加入到随机的五星碎片。那微笑我刚好运气很好抽到了2只，目前已经把马可升上11星了，那包包里还有一只14星的马可，整体的坦度还有回复能力都加了不少。那大妈呢，在上次的招募心愿有也抽了不少，目前是11星。那包包里还有3只，再加上阵营招募在这边，对，已经有45个币了，可以直接再换一只大妈。不过微笑目前的素材不够，就没有把大妈升上去了。同时也可以看到，在大妈旁边有一只7星的老爹，那背包里还有3只。也是刚好可以升上11星的素材量，那目前就是肥料的部分不够，4黄的卡太少了，微笑就没有升。那如果之后接手账号的玩家，可能再玩1-2个礼拜，就可以把老爹升上11星，那再来把大妈升到12星，整体的作战能力还有战力都会增加不少。紧接着我们来看到装备主 C 轻质，已经有一整套的黑岩套装了，开启了4件套的技能效果，以及装备的等级几乎都是250等，唯独鞋子比较低一点，只有200，可能要再经过几天才可以升到250。那我们可以看到最上面的符石也是红色的高能符石，开场可以回复200点的怒气。那最后则是血玉的护符拿到了不少，目前已经来到4星了，再差一些血玉就可以直接升到最满的5星血玉，那差5颗啊也是不少了，可能短时间内没办法。旁边也是有1颗1星的血玉。至于其他角色的装备，就简单的给大家带过，并没有什么比较特别的，就是有几件传说装。下个部分我们来看到微笑我的账号最有价值的道具，就是以无氪玩家来说，没错，就是斩杀贝。在上个活动当中运气不错，有获得100个贝壳碎片，那我当然就是选择斩杀贝，可以让战斗中的生命值提高 10%， 然后杀敌后伤害提高 10%。 不过每场战斗只能生效一次，这点是有点小可惜的。等级的部分来到了31等，那整体战力也加了蛮多，加了20000多的战力。升星部分当然是没有星，要在100个碎片才有办法升到1星，还是一个非常艰难遥远的路。然后是包包，也是简单的给各位看一下，2个5系英灵自选，然后1个顶上战争自选，还有50个红色空贝可以选择，只要再拿到49个，就可以把轻质的空贝升到1星了。其他的东西比较重要的就只剩下霸气石了吧，3系有9颗，然后4黄的则是有6颗，其他的东西则是没有什么比较特别的，碎片基本上也都开光了。最后是战力以及排行，目前的总赏金是213万，在我们这幅排行22名，那上面还有2位同时也是无氪的玩家，无氪我只能算是第3名而已。那本支影片大概就介绍到这边啦，记得想要账号的玩家就可以在底下留言抽账号，我将会在明晚的8点抽取，那一样会公布在 DC 以及 YT 的社群，还有什么不懂的也都可以在底下留言，微笑我看到了就会回复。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咯，拜拜。